本栏目由卫药大品牌葵花卫康灵冠名播出。30岁东北铁汉为何再次穿上高中校服？有病吧？你有病吧？那家一进学校就咔咔就围上了，一大帮人给俺们围上了。你羡慕他们干嘛呀？重走爱情路，妻子却为何百般刁难？所有事都是你要的，老公都答应你，说上学校上学校，说摆花摆花，他未必完全愿意。敬请收看本期《这一刻对你说》。大家好，欢迎来到重庆卫视这一刻对你说，我是大策。本栏目由葵花卫康灵独家冠名播出，葵花卫康灵止痛更止痛，治疗老胃病，再次欢迎各位。总有很多话是埋藏在我们心底，或是一句道歉，或是一句感谢。那么请来到我们的节目，把心里话说出来，一起来认识一下今天的两位情感嘉宾。一位呢是著名的学者程立庚先生，欢迎。另外一位呢是大家非常熟悉跟喜欢的著名歌手胡杨林女士，欢迎。我们总是在抱怨啊，时光过得非常的快，2015好像刚刚来到身边，但仔细一算呢，已经过去一半了，上半年马上就要过去了，太吓人了。所以很多人都说，我特别希望回到10年前、20年前。好，给你一次机会，假如有一天你睁开眼睛，发现自己真的回到了20年前，那么请问你真的高兴得起来吗？我叫李鑫，是个平凡的东北爷们儿，但我媳妇儿却是一个人见人爱、花见花开的小有名气的人。俗话说，做男人难，做名女人背后的男人更难。自从老婆成名以后，就要求和我重走爱情路，让我回到当年追求她时的样子，天天让我穿着校服生活。大家看我30几岁的人了，还穿着高中校服，正常吗？正常吗？今天来到这一刻对你说，希望栏目组帮忙劝劝我老婆，让我恢复到30岁男人正常的生活。欢迎回来，本栏目由葵花卫康灵独家冠名播出，葵花卫康灵止痛更止痛，治疗老胃病。那马上呢，我们就要请出这位看起来有点像高中生他爹的这位老高中生李鑫闪亮登场。大家好，我叫李鑫，来欢迎李鑫。你好李鑫。你好主持人。穿着这件衣服，实话讲不大像高中生，有点像这出了点问题。你怎么就能任人摆布，穿这件衣服你图什么？这我没办法，我现在这就是我的生活。嗯，我现在就是高中生，干什么我就干什么，是吧？你是很向往高中时代的生活还是怎样？因为我媳妇儿要重新恋爱一回。你老婆？对。有点作吧？我认为就有点太嘚瑟。她凭什么这么嘚瑟？就是有点小名气吧，就感觉这现在生活就有点太平淡了。就是出点小名之前没这么折腾您。是的。那我们就要问了，这个人到底是谁？他出了多大的名？一起期待一下他的登场。来，让我们倒数3个数，3、2、1。谁在这说我呢？有人花钱吃喝，有人花钱点歌，有人花钱美容，有人花钱按摩。今儿我接个好活，来到这一刻对你说，乔装打扮粉墨登场，看见美女还不热烈鼓掌啊。谢谢啊，谢谢。陈丹丹因在某选秀节目中惟妙惟肖地模仿宋丹丹而深受观众们的喜爱，并一度获得宋丹丹本人的高度肯定。改革春风吹进门，中国网民抖精神，淘宝小店刚开张，良家妇女不骗人。大家好。你演的呢，这就算相当的 OK。 然而一夜成名后，陈丹丹却要求老公和自己重走爱情路。
陈丹丹为何会提出这样的要求？这一切是否与她的成名有关呢？朋友们，看我现在长这样子的哈，那我年轻前那长得老漂亮的，那是柳叶弯眉樱桃口，谁见了我都乐意瞅啊。那俺们村一群大黄狗咬住我就不撒口啊。那帅哥直勾的盯着我干啥呀？怎的？我60多，对我也有想法呀。改革春风吹满地，这一刻对你说节目真给力，节目精彩有新意，全国人民都满意，掌声鼓励。Thank you。谢谢丹丹老师，我听到的最高评价，全国人民都满意。哇，这个高兴死了。你好，丹丹老师。丹丹老师，但是各位不要误会，可不是那个丹丹，他的本名叫陈丹丹。来，摘下墨镜，看一下庐山真面目。大家好，我是陈丹丹。看过您的节目，真的，我自己认为您是大名人，出了名了，你就开始作了，是不是？没有，低调吗？这是低调吗？你看他穿的衣服被您弄的，穿这样多好啊，多显年轻啊，是吧？问题是，年轻的衣服包裹一个没那么年轻的身躯，就有点反差。这样式找一下俺们那个谈恋爱时候的感觉。那是你初恋吗？是啊。就到现在一直没换过人。没有，懒得换了。来，坐下来慢慢聊。想回那个日子，说明那段日子浪漫是吗？好开心了，无忧无虑的。嗯，那时候老浪漫了。现在呢？肯定没有高中时代那种感觉。你看你的表情都变了。对，所以说我想找一下高中时候的那种感觉。现在生活状态什么样子？给我们描述一下，出名前后是什么样子？出不出名的对我来说我也没什么感觉。也就是说，其实你没有草根明星的这一块，没这个经历，你还要这么作？对。要去哪儿？重蹈当年的影子？不会你们回学校吧？回学校了，这我俩都穿校服完就回学校了吗？我就重新行让他表白一下，因为就是一开始就追我前吧，他就问我行不行，我就说行，俺俩就成了，就4个字儿，对，行不行？嗯，我说行，就完事了。那你的意思就是说，如果再给你一个机会的话，你表白也要复杂一点，然后呢，我也别那么快答应。那是呗，那这女的嘛，矜持一点。我实在，我当时也没控制住，就答应。当时怎么不矜持？该矜持的时候不矜持。可能是我性格的原因吧。嗯、他说行不行，我就寻嘁了咔嚓，你都问了、一下问到点子上，我说行，就完事儿了。好，我就寻重回校园生活，完了让他重新跟我表白一下子。想法不错，实行起来之后，校园进了没进？进校园了，那家一进学校就咔咔就围上了，一大帮人给俺们围上了。是围上了，保安围上了吗？这一看，这怎么装也不像啊，一下就让人发现了。你们要是模仿一下研究生那个年纪还差不多，模仿高中，最起码现在高中孩子都不像你这么打扮。是人多潮啊，整。对呀、啊，咱俩被人发现了吗？撵出来了。咱俩也够潮的了，尽力让人抓着。这事办砸了。啊，那也没事啊，还有别的方法呢，是吧？完了，俺俩我就寻思重新约会，干公园里去了。上公园，我们在公园里边倒是经常能见到穿着校服的男孩子女孩子们，对，在一起这个观花望景的，是啊，咱得聊聊天啊，谈谈心呢、啊、多好多好啊。那不一定是恋爱啊、也可能同学之间的正常交往嘛。正常交往谁上小树林啊？你们听这段，咱约会不挺好的吗？好啥呀，说这以前这个不是住在一起，这要找感觉，我得先出门。对，我就走了。我就先让他早点，俺俩不在一家吗？完了，你先走，完了我再去。我到公园等了一个多小时，没人，打电话不接。不是你想找过去的影子吗？然后你在那儿又矜持起来了。那时候哪有电话，都用 BP 机，哪有手机啊？上高中都用 BP 机吗？你得呼我。现在那玩意儿都没有了。以前谈恋爱前等我俩点都行，完现在那家打电话一个多小时就受不了了，那我肯定不接。不管怎么说，总算见到了。是啊，约着见到那一刻有没有当年那种影子啊？啥影子？你老夫老妻的，你说公园这老老少少那么多人，非让我亲他，那怎么的呀？那以前不让亲，你还可劲儿要亲呢。亲让你亲，你还不亲？那就亲一下呗。这个有啥不好意思的？应该已经轻车熟路了，老夫老妻嘛。人太多，主要是太熟了，这老夫老妻的也。哎，感觉是在别人面前也摸不开这个面儿，不好下手是吗？然后当时亲没亲？
想亲了，寻思完事了亲一下赶紧回家吧，就当个工作呗。哎，不让亲了都。那当然了，那有点个性啊，让你亲前不亲，不让你亲前你就一劲亲，我才不干呢。也就是这种感觉当年你们俩是没有的。对，当时的时候当时就是他基本想亲就能成功。嗯，当时差不多那个年代俺们都比较保守。其实这个丹丹是一个就是在生活当中喜欢有这个戏剧性的这种一个人，而这个他先生呢其实不是这样的。你看他上场都东北老爷们儿，包括这个块那么好，他表现出到有很多那种包容跟温顺的那些东西，而没有那些让我们感觉到戏剧的冲突跟张力。但其实你就爱他的这种憨憨的。对，只不过说太会演了，那比我都会演，那我不行，超越我。不想戏。你们当年约会的时候除了这个还干点什么呀？就没事出去吃撸串啥的，东北可香了。摊上是吧？那你俩现在这次重回恋爱之路就准备去哪儿吃饭？当天晚上就路边摊撸串啊。嗯，自己光撸自己的，光点自己那份，也不管我。这你就不对劲了，不找恋爱的感觉吗？那撸串那钱都没多少钱，那我不可劲撸还给你撸啊。他当时也是主要以你为主吃。是，当时他就是也不舍得吃嘛。嗯，完了我吃一大部分，他吃一小部分。所以你看当时他对你的浪漫从十多年前到现在就是可劲的给你吃。对，就把我吃成今天了。无论是亲一下脸还是去吃饭都算合格了吧。对，下面据说发生一件更戏剧化的事儿。这事儿更别提。哎呀，你说老夫老妻的大晚上非得让我在家楼下你整个心形蜡烛要表白。那在底下多浪漫呢，我再往楼下一瞅，哎呦我去，一颗心在那立着，那多好看呢，那别人得老羡慕我了。那第二天的邻居啥玩意儿也都可羡慕我了，跟我说，哎，你老公多浪漫，在底下也点的小蜡烛，整个心形的在那儿。你在小区之后收到了什么反馈？偷笑呗，左邻右舍的，这有知道是老夫老妻的，那不知道呢，那以为这犯啥错事了，这怎么的赔一条线呢？那是一种浪漫。但是你没觉得丹丹这个浪漫真的很多人就会想你肯定是做错事了在这忏悔呢？我觉着挺浪漫的，最起码那个有的邻居给我的反馈挺好的，所以让我特别满足。你不在乎别人议论的声音？别人爱说啥说啥，反正我觉着得劲儿行。有人有哪怕有一个人羡慕你你就觉得值了、啊、那就成功了，有人羡慕你就成功了。可是爱情又不是演出。但是我自己得劲儿呢。但是你下面这件事我听说可就不太得劲儿了。嗯，我让他出去租房子住去，这个事儿就有点闹大了。那我不寻思距离产生美吗？你在对面楼租个房子多好啊，咱俩天天对眼儿一瞅，饭也 OK 了，下来眯去吧。距离有了，美呢？那也挺好的。怎么美？也是一种浪漫嘛。租没租这房子啊？没整成。没整成，那就对了。真一旦分开了之后，那就可不是浪漫了，那事儿可能就有点做大劲儿了。哎，我就觉得距离产生美，那多好啊！俩人就是相对遥望这样式的，瞅来瞅去的多好，看着摸不着的，干净。他们俩刚才这个状态啊，你去看，其实我个人理解，在某种意义上是在秀着恩爱，而这个恩爱是谁愿意秀的呢？是丹丹愿意秀的，老公一直在配合她秀，而且老公有些台词都搭着她。哎，距离产生美，这老公知道距离是有了，那美呢？但是他不会演戏，他这话说的都没效果，但是他还配合，这种本身就是最大的浪漫。他干嘛呢？他哄你呢。是我老公就比较那个，我认为吃饱就是浪漫，不饿也浪漫。吃饱不饿就是最大的浪漫，这个未免有点低了一点。你认为一个女人该有什么样的浪漫？我觉得就是像什么有一些纪念日啊什么的，就是大家都他就给我一些 surprise， 给我一些惊喜啊之类的、我觉得这样就挺好的，我也没有什么高要求。但至少重要的时刻。对，那你规定一下一年当中有多少个这样的重要时刻你就满意？哎呀，我也没那么贪心，十个八个的就行。现在状况是一个两个有吗？现在就一个。你饿吗？我不饿。够浪漫吗？这就是他们俩浪漫的表达方式，问你饿吗？那我觉得那个台下那位小朋友一定会对这个感同身受。你女朋友你们俩是不是也经常用这种方式交流？你女朋友说你饿吗？
经常习惯性的饥饿，是不是？说到这儿，其实听到他们俩的故事呢，听起来挺极致，但其实你代表了很多女人的心声。就真的过去那一刻没来得及浪漫，对，没有体会得到，想就是之后就想弥补一下。对，今天我们对浪漫的理解啊，都是用浪漫的想法去理解浪漫，就老想找一个跟别人不一样的。你刚才要的所有事都是你要的，老公都答应你，说上学校上学校，说百花百花，他未必完全愿意。看起来两个人都没错，只不过在相爱相处过程当中会有一些小小的矛盾，这个矛盾怎么去转化？转化的好是浪漫，转化的不好那就真的是矛盾了。对，你不要理他们两个，那都是男人的想法，那个千万不要被程老师刚才这个铿锵有力的这种，这是他，因为他是一个专家，他讲话他都会非常的理性。看来您是要站队了。这本来就是男人和女人就是两种动物嘛，男人一定要清楚一点，女人本来就是用来爱的，她不是用来被理解的，是不是？丹丹，就是其实你要的就是一个爱的感觉，你不需要她理解你的行为。我打断一下，如果我确定这个人是爱我的，在一起相濡以沫，同床共枕十多年，那我确定了，我干嘛还要感觉呢？没有，女人需要男人，就是确定男人爱自己这件事情，它是一生的课题，它是不分时间长短的，可能到了，随时，对，随时，我要随时随地。如果今天有一个女孩跟你谈恋爱，或者是跟你相处，你不要期待她说你把她娶回家了，或者你们孩子有了，她就不需要确定这件事情了。绝对不可能。对男人来讲，当年那个海誓山盟，求婚也好，行与不行，那就认定了呀，那个，认定就是一生的承诺呀，那个是一种必须，不然我干嘛嫁给你？我要是连这点都不确定的话，我干嘛要跟你结婚？那既然你都确定了，干嘛以后非要折腾呢？因为时间它是运动的呀。但有一点我认可程老师，就是说丹丹是一个比较戏剧化的女性，就是她追求生活里面这种刺激，对吧？就是这种跳跃。但是我觉得作为她的伴侣，那你就要知道人生如戏，全靠演技，你就去锻炼你的演技，你就陪他哪怕折腾一辈子，那个就是你们两个人在一起的一种幸福。我认为我已经为了这个状态已经改变了，我认为我改变完了之后呢，可能没有空间再改了。可是你真的问过他为什么这么任性，为什么这么能折腾？不太清楚。不太清楚，其实这个问题没有交流过是吗？没有。那会是什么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因为那时候也没有那么浪漫嘛，就是没有现在的那些小年轻那么浪漫。第二个，我的角色可能也会发生改变，我可能从一个女人变成妈妈。等我们有了孩子之后呢，可能这些浪漫就更少了。有了孩子怎么就不能浪漫？那有孩子天天忙活孩子的，谁跟我浪漫呢？那个时候你想跟人浪漫，人都看不着你了，整个视线都聚焦在孩子身上。对，天天就是对着孩子，天天有孩子又有跟孩子的浪漫。那我觉得俩人的空间不就少了吗？我是希望就是在这之前完了多做一点浪漫的事儿。那这次我们先问问胡杨林老师哈，一个女性从女孩女人转变成一个母亲之前，她怕什么？他怕失去现有的这个阶段里面可能拥有的东西，新的家庭成员来了之后，这个精力被分散了，对吧？那你可能原来在二人世界里，或者是说甚至是恋爱初期所有的那种东西，就慢慢的就被冲淡了。想问丹丹一下，除了这个原因之外，有没有另外一个原因？就是你觉得老公这么多年随着岁月的消磨，爱你已经没有那么深了？那我没有。没有这种感觉。没有，我只是想说重新找一下浪漫的感觉。但是他呢，这个人就是不太浪漫。也不会说什么甜言蜜语了，送点巧克力了，送点花啥的了，都不对。情人节也不送。情人节也不送。生日也不送。不送。结婚纪念日也不送。结婚纪念日就送一点点。一点点什么？就是小礼物啥的呗。意思一下就行了呗。你希望他送什么？那我希望肯定了，像人家咔咔的整的什么玫瑰花了，送点这个戒指项链啥玩意儿的了那些。但我老公特别实惠，就领我吃，把我吃成这样的都。他认为吃是最大的浪漫。对呀，那实惠吗？没浪费，完全吃肚里了。我认为挺好啊，那花总有凋谢的一天嘛。饭吃了还长肉呢。
这不浪费。为什么？是，特别是买鲜花特别容易凋谢。那我也觉着那个是一种浪漫，我也觉得那种虽然说是那个买完就凋谢了或者怎么地的，那也挺好的。那个瞬间很重要。对呀、啊，女人要的是瞬间。哎呀妈，那瞬间多感动啊！咔，你捧个花在底下，那我老开心了。瞬间呢？那你捧个盒饭在底下，那是俩概念。送外卖的，那感觉都不一样。但其实我们今天也为你请到了你们的一位老朋友，这是丹丹跟她老公完全不知道的，就听听她口中的你们两个人当年是不是什么浪漫呢？有盒饭是最大的浪漫。来，我们把这位神秘的朋友请到我们的现场，来，有请。你好，跟你的哥们儿，跟你的嫂子好好拥抱一下。来，坐下。你个大骗子，你在群里咋都没说呢？还问我在哪呢？你俩骗人。欢迎一下我们这位神秘的朋友哈，来，欢迎你。谢谢。来，跟我们大家介绍一下自己。我叫张大卫。张大卫，对，是他们两位高中的同学，同学，而且是挚友。我来了就是想要爆料的。你有什么料可爆啊？丹丹，你知道李欣在高考的时候，报考志愿的梦想吗？我知道他一直就想当警察吧。我们知道的是，他其实考上了警校，并且他放弃了警校。为什么放弃？因为他的心爱吧。因为丹丹。对。为什么要因为他放弃警校？因为丹丹报考的他的特长，他的学校，所以他放弃了他的第一志愿警校，然后选择了跟丹丹一个学校。是这样吗？李欣当时的状况。这说句话。是这样的。说这话就十多年前的事了。对啊。因为我一般如果说我做得到的话，我会去做，我不会去说。我做到了，我会让你看到。可是我们外人看到的可能是你没考上，你是不得不跟我考到这个学校。那我怎么知道你的心意呢？那又能怎么样呢？主要是，可是我想听到你的心意啊，我想听到。听到了之后，这是浪漫啊，这是丹丹要的浪漫啊。就是我不去，我要的结果是什么呢？不还是我们在一起吗？就我认为我就是我陪着你也是浪漫呢。这个秘密埋藏了这么多年，丹丹你居然才知道。你觉得这个浪漫吗？这个太浪漫了。才知道，真的远比摆一圈蜡烛浪漫多了吧。是。而且我知道他们两个日后的生活过得其实并不是很好，大学毕业之后也像很多年轻人一样追求自己的梦想，到处去漂泊。我们刚到深圳的时候就是挺苦的，就是租一个单房嘛，然后里面什么都没有，只有一张床，一进门就是床，就那种房子，然后两个人就摆地摊哈，差不多两年。最宝贵的年纪你用来跟他摆地摊了。我觉得摆地摊那一段时间还挺开心的。那个时候敢要浪漫吗？那时候一天累的都不行了，还浪漫呢。最该浪漫的时候没得到这份浪漫的眷顾，你也没觉得多不好。他什么吸引你？对我这份爱吧。我就觉得都挺不容易的，走到一起就很任性，他也都包容。我觉得是找对人了。找对人了，一生中最重要的决定，对，最正确的决定就跟他在一起。对，是。刚才有一刻我看他们两个，我这个特别感动。你看他们两个人的关系，实质上在这个家庭当中起到这个核心作用跟顶梁柱的是谁？是李欣。这个丹丹每次干个什么事儿的时候，换好都看她老公一下，都要从那儿确认一下。她特别想
通过一个方式，浪漫的、仪式的、外化的方式，把他们两个人的这种感情，给我们现在日子过好了这个东西，他想给秀出来，你没找到一方法，所以怎么办呀？我折磨你。李欣对你做了很多，但是他的特点就是我只做不说，对，很少去表达，对，他也不屑于表达。今天能不能在这个场合下表达一下，尝试着彼此表达一下？很难，很奇怪，是不是？我认为我的表达是什么呢？其实我还是那句话，就是怎么说呢？不管你干什么，或者是怎么样，好与不好吧，我都陪着你。就算他再折腾你，你也不嫌烦。尽量少折腾点儿。丹丹，以后打算怎么过？哎，我就不折腾他了，不折腾，消停着的了。哎，我老公这说的这个，他从来都没说过就是这样的话，嗯，从来没有听过。你觉得浪漫吗？这一刻？嗯，浪漫。其实有这句话就，哎，就够了，其他的。其实李欣，你知道，其实作为一个女人，她在外面演给别人看，那么多的鲜花掌声，其实不一定是她最需要的。可能你认为这些肉麻的话没必要，但是可能对她来讲，因为你爱上的这个女人，她需要，那你就尝试去帮她做一做。我体谅她，她体谅我，不要就是，别太过。对，那顶到一半就弹回来。那今天这样，既然你都有这个表态了，我们就最后再给一个机会，丹丹，允许你再任性一次，再折腾他一次。嗯，没什么折腾的了。我现在最想的就是，嗯，拉着我老公的手，我们一起回家。一起回家。对，这是我最想。那是最浪漫的地方。对。我给你一个建议，从今天开始，你不再折腾你老公了，你去造一小孩，让那小孩折腾你老公去，你老公一定乐意。嗯，说的没错。谢谢何老师，你们两个一定会好好的走下去，嗯，我相信这一点，我们都有这个信心。对对对，谢谢两位老师。谢谢。最大的浪漫并不是整天说我爱你，而是默默的跟你在一起。祝福你们能够在一起，家里边再多添俩成员，好不 好？谢谢。那再一次把掌声送给你们。本期节目到这儿呢，就要跟各位说再见了。本栏目是由葵花胃康灵独家冠名播出的，葵花胃康灵止痛更治痛，治疗老胃病。好，二位刚才也说了，最大的浪漫莫过于现在拉着手回到那个浪漫的家，对不对？来，朋友们，让我们把祝福的掌声送给他们两个，谢谢。本栏目由胃药大品牌葵花胃康灵冠名播出。今天我来到这一刻对你说，希望得到家人的认可。你老伴为什么就非要砸掉他呢？要是搞得都没钱。做这个前提也是我多年的梦想吧。我真的很佩服您这样的一个很执着的一个精神。太希望他能够醒一醒了。中国故事，天下传奇，重庆卫视。一声真诚的感谢，谢谢你们，谢谢老师，谢谢。一句久违的抱歉，等我知道的时候，那个女人已经怀孕了。一次深情的告白，好与不好，我都陪着你。一个感动的瞬间，你嫁给我吧，我愿意。希望老公嫁给我。这一刻对你说，第二季温情开启。大家好，欢迎来到重庆卫视《这一刻对你说》，我是大策。说出你想说的话，让我们为爱继续前行。